3月13日，据派顿监测数据显示 ，DeFi 借贷协议 Will Finance 疑遭闪电贷攻击，损失约889万枚 DAI 和8080枚 MAF， 累计约合2200万美元。据链上侦探 Zox 分析，该黑客地址曾于几周前攻击 BSC 上协议，此后将所到资金转移至 Tornado Cash。